大家好。那上周台股突破25,800点，再创历史新高，那维持这个净金涨的格局。那不过累积涨幅已经很大了，是不是成为一个明显的利空？那投资人目前要怎么样配置持股呢？后续要留意哪些可能导致大盘回档的风险？那近期台股这个多头走势可以说跟电子股的表现高度相关。我们可以看到资金重回台积电、联发科还这些大型的电子权值股。那上周也看到这个一度推升电子股占整个大盘的这个交易的比重到77%，那这个也是几年来的新高。还有台积电上周除息也是上演这个秒填息。那我看到今天周二盘中还一度攻上1300多的一个新天价。那引领台股也是同步创下新高。那还有就是上周美国联准会宣布降息，那会后的声明也是符合市场对后续继续降息的预期，那也激励了多头情绪，有助于股市的资金面活络，那也带动了外资到9月以来已经大买台股超过2000多亿了。那虽然我们也可以看到另外一方面，就是台股融券的这个空单持续增加，代表市场投资人的确是有一个越来越浓的居高思维的一个心态。那不过在外资热钱涌入，如果外资操作趋势不改的话，而且 AI 供应链如果没有出现产业趋势反转，这个之前台股应该没有一个大幅这个崩跌的一个疑虑。那当然涨多之后难免还是会有拉回整理，那但是可能会不改过去几个星期看到的台股是一波高过一波，那但是这个低点也没有破前线的低点，这样的一个多头的格局。那配合进来这个美元走弱，因为美国降息，那新台币又再度的升值，也是有利于外资持续卖超的。那我觉得这都会是推升台股挑战26000点的一个这样新高的一个催化剂。还有就是本股就是这次台股上涨的一个核心动能还是来自于 AI 的供应链。那 AI 的这个应用爆发相关的投资的热潮不减。那虽然最近已经过了这个公司季报的这个季报期，那但是也可以看到相关的题材是持续发酵的。那包括上周辉达跟这个 Intel 是携手合作，那还有就是星期一晚上辉达也宣布了要投资最高到1000亿美金到 OpenAI， 还要协助 OpenAI 去建设这个容量巨大的一个资料中心。那显示 AI 的成长趋势依然强劲而且明确。那台湾当然作为 AI 的这个硬体的重镇，供应链还是可以渴望持续受惠的。那不过尽管 AI 的长线趋势不变，那台股整体的多头的架构也没有遭到破坏，但是短线来到这个历史高点，我们可以看到技术的指标也进入超买区，所以我觉得风险控管还是一个投资决策相当重要的一个考量。那我觉得投资的策略还是要选股不选市，因为这一波的涨势你可以看到还是明显集中在电子股，那所以投资人可以将核心资金还是维持在长线趋势明显的 AI 供应链、半导体相关的这个受惠的股票，那但是要谨慎的评估持股的水平，避免过度的追高。那同时相对于整个科技股比较乐观的氛围，那但是另外一方面，传产受到美国关税还有这个中国大陆产能过剩等等外部因素的影响，整个传统产业的族群是相对沉寂的。那投资人也可以考虑将部分资金进行这个策略的转移，那关注一些股价已经大幅修正，但是具备这个景气复苏潜力的一些优质的传产龙头。因为是说过去也可以看到，当景气陷入谷底的时候，往往也是这个进场做长线布局的一个好时机。那短线导致大盘回档的风险可能会有几个。那首先，这个台股本波的涨势都还是集中在 AI 族群。那不过我们也知道 AI 的族群的估值已经不便宜了。那如果有任何预料之外的这个利空，都有可能导致这个引发获利了结，这个是一个。那所以会加剧市场的震荡。那还有另外一个是说，如果通膨升温导致联准会延后降息，也会使得资金面
这个资金行情发降温的压力，那反转近期的这个资金的走势。那在这一点上我觉得外资的动向是一个观察的重点。